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周更 UP 主 April，欢迎来到4月明我的水彩频道。那今天的这个视频呢，其实是一个小预告吧。我将会在本周五上传这张水彩画的完整的教学视频。那如果你感兴趣，想要和我一起画的话，可以参考一下我使用到的工具。那首先呢，就是水彩的颜料。第一个颜色是荷尔拜因的贝壳粉。第二个颜色是 Art Spectrum 的铬黄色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暖黄。第三个颜色呢是小史的五月绿，我在其中搭配了 Art Spectrum 的柠檬黄。第四个颜色是 Art Spectrum 的沙普绿。我在里面也放入了柠檬黄。第五个颜色是小史的永固绿，它的色素信息是 PG7， 其实就是一个钛金绿。下一个颜色是荷尔拜因的天蓝色 Cerulean Blue， 它就是一个比较偏冷的蓝色。下一个颜色是美捷乐的群青浅色，它的色素信息是 PB29， 它是一个比较亮的群青。最后一个颜色呢是美丽蓝的佩恩灰，它就是一个偏蓝的灰色。那一共呢就是这些颜色啦。如果你没有我的这些颜料，我觉得大多数人都没有我的这些颜料，完全可以使用其他品牌的颜色来替代。可能唯一一个比较难替代的颜色是荷尔拜因的这个 Shell Pink， 它其实是由橙红色和白色调出来的。因为我希望我的这张画的天空呈现一种香草奶油的质感，所以我选择了这个颜色。那如果你没有这个颜色的话呢，除了可以用调配的方法以外，我觉得你也可以把它直接变成一个比较柔和的粉色，你可以直接用粉色加橙黄色来进行调配，我觉得应该也会呈现一个很好的状态。那接下来我分享的其他水彩工具也是一样，只是给大家提供一个参考，我觉得你完全可以使用你手头有的你喜欢的水彩工具来完成这张画。首先呢，和大家介绍一下我在视频中使用的水彩纸，我将会使用这个法布里亚诺的这个四面蜂胶的本子，它是300克重的中粗纹的水彩纸。它的特点呢是50%的棉浆，唯一的缺点呢应该就是它这个纸的颜色有点偏黄，给大家对比一下啊。但是呢，它的价格相对来说也比较便宜，它作为一个在意大利生产的水彩纸，我觉得它价格还是挺合理的。我的这张小画是我的一个练习稿，就是我在出这个教程之前自己画的。那我在自己画的过程当中使用的是博更福的100%木浆的300克重的水彩纸，也就是说，即使你在木浆纸上也可以画得很好。我在整个教程当中使用到的笔还是蛮多的。那我首先呢是用铅笔打稿，接下来呢我会使用到的这个羊毛刷铺水，然后我常用的3支水彩笔分别是黑天鹅的6号和10号，还有一个 NIF 的最小号。我在这个教程当中还会使用到高光笔，我使用的是 Uni 30的，我觉得这2支都很好用。在最后的签名部分呢，我使用的是笔之助的这支笔。那除了以上介绍的水彩工具以外，我还会用到一些辅助的工具。首先呢，我会使用到这个纸胶带来做出这个白边。
我还会用到辉博家的软性的橡皮，这样的话呢就不会伤害水彩纸的表面。最后呢，我还会使用到直尺。所有的工具都介绍完毕啦，那我们就周5见吧，拜拜。